先来关注国内新冠疫情，我国昨天再增加1518宗确诊病例，累计病例达到451万8965宗。同时，昨天也在通报6宗死亡病例，包括3宗送院前死亡病例。卫生部的数据显示，全国新增病例最多的州属是雪兰莪，报564宗，接着是吉隆坡390宗，槟城89宗，森美兰和沙巴个别新增了65宗。全国只有两个州属或联邦直辖区的新增病例处于个位数，他们是玻璃市报6宗，以及纳闽报2宗。另外，雪兰莪和霹雳各新增2宗死亡病例，森美兰和吉打则是各通报1宗，其余州属则是没有新增死亡病例。我国目前一共有21589宗活跃病例，当中941人留院治�疗，26人入住加护病房。